Stand by me. Oh, stand by me. Oh, stand by me. 我上次买的这个土土的东西，我说其实还挺好用的，然后我说要录分享，一直都没有录。我今天终于把它拿出来了，我今天准备给你们卷一下头发。这个就很方便，就是我现在素颜，然后卷好之后，然后化完妆，哎，头发也卷好了。我之前买了一个，就是十个，哎，是十个吗？还是反正就是比较少的，这个是15个的，因为我不够卷。这个就是这样子的，然后这样子它有开关，然后给这个插上，然后给它充一下电。先给它绕住发根的位置，然后剩余的部分这样绕上去。买了这个大夹子，用大夹子夹比较方便，这样子一个就夹好了。单纯なことさ分かってるんだよ。这样子就卷好了，我买的都是大卷，都是一样大的卷子，然后就是15个，我本来以为15个绰绰有余，所以照感觉15个就反正勉强够了吧。嗯，现在就开始化妆。我主要是想给你们看一下这个头，所以我的妆就边上的地方。我真的比较懒，所以大刷的时候真的很喜欢。今天就用这一盘，我上次讲这一盘就很温柔。我一般画下去，如果用那种最深一点色去画下去，我前段时间就是疯狂被刷到了一支卧蚕笔，但是我觉得它没有就是传说中的那么好。画完之后就是这个样子，然后像两条蚕宝宝一样，我觉得还是用小刷子去晕会比较自然一点。不晕的话就很不像话，你奶草没色就是刷在这面上真的会很提亮很蓬，对，就有很蓬的感觉。再叠一点，然后刷一下修容，修容就是我的重点。上下唇颜色有点不一样，然后上下唇颜色有点不一样，就是要这样子涂出去一点，这样很简单。然后叠一个，夏天的时候就比较喜欢那种雾面的唇油，然后底妆也是雾面的，就会感觉比较干净。对，如果就是那种油油亮亮的，再加上夏天稍微一出汗，就整个就觉得很油腻。新的时候我就很新，刷的根根分明，到现在有点干，还是可以给我刷成这样，反正就是很好用。我的这个妆呢差不多就是这样子，然后我要把它放下来喽。其实如果你们在卷的时候在上面上一些定型产品的话，它会卷得更持久一点，但是因为我今天不想再洗头，所以我就没有上定型产品，就只是卷给你们看一下。哦，然后有很多人问我说头发保养的秘密啊什么的，秘密就是不要天天洗头。对，没有什么事的时候就别洗，一直洗头发也很伤头发，但是如果你有上造型产品的话，你一定要洗头，因为那些造型产品呢，它就是有可能碰到你的头皮上啊，堵塞到你的毛囊什么的话，那你就可能不单单是头发觉得很不干净，而且呢还会有脱发呀什么之类的困扰。就算是上发际线粉，我也是一定要洗头的，而且是要卸妆再洗头，要拿那个卸妆液擦掉之后再洗头。觉得这样子很像我的外星触角，做一下下就好了。那就是刘海卷好，头发卷好，全部这样。后面就是脸很蓬松，然后这个卷也很大。这个妆面呢，就是我平时还蛮常会化的妆，但今天下睫毛画的格外长，平时没有那么长。那今天这个呢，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拜拜。